我想其实这一波的一个电子股在转强过程里面，我们率先就跟大家在讲一定是车用电子还有就是 IC 设计。那我们看今天的一个车用电子，其实很多都已经涨了一大段，都在出现震荡了嘛，我觉得这很合理，因为股票涨多了自然而然会有获利调节卖压，对，这个很正常嘛。那创高的我们都不要过度做追加啊，去找底部的要怎么样轮动转强的，这是我一直以来的概念哦。佑大你也知道，我每次在报告个股后，基本上都是在相对位阶很低的时候跟大家在讲嘛。我喜欢超前部署，我不喜欢冒太大的风险。就像今天的航海股，大家应该很久没有听我在分析航海股、航运股了。结果你看为什么？因为我之前在底部的时候跟大家报告过，那已经大涨特涨，我不会再一直去做一个追踪，因为这边不适合投资没有在操作。上个星期在震荡的时候，我说这个大涨大跌都不适合投资没有去做布局啊，这个只能做短线的操作，它不是布局。那既然今天我们来看到啊，这些很多涨高的，不管是导线架或者是 IGBT， 又或者是啊车用相关题材的电池股，这些都有很多大涨特涨的股票，都已经来到这个位阶以上的话，我不建议大家去做追加。那你去找相关位阶低的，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因为资金一定是去找最有效率、最安全的地方去做布局。好，所以我看到今天的这个啊这个题材里面，你看像强茂还是能够锁住，那可是5425的台半它是创了很高，然后再拉回。那825的鹏程也在收敛。那像顺德是我们两个礼拜前就跟大家报告过的，它还带动了像介林跟长科带涨。所以在这个族群，它是不断在扩延。那这两天我们跟大家讲的，不管是充电桩或者是电池的，也都在往上走。那我今天帮大家再找一个整个集团啊，整个台股的股市里面真正能够带领啊这个电动车大行其势的，那一定是鸿海集团嘛。因为鸿海集团的 MIH， 那当然会带动了很多很多的一个电动车的一个领域。那其中里面其实现在大家最关键还是一个好，跟对岸一样都在讲同样一个题材，电池哦。对岸现在的一个啊这个啊在他们的首富啊，前三个啊首富已经有人要现在新来角逐，就是宁德时代的啊的董事长，他准备要去角逐首富了。那宁德时代股价也一路的大涨，宁德在做的什么？特斯拉的车用电池哦。所以我们在看在这里面，你掌握到啊整个电池材料的话，应该会是一个很大的机会。那我看到这些已经大涨，不管是康普或美骑嘛，这都不是我们要去做追求的，而是未来的题材是什么？未来的电动车电池里面，它会找一个主要的一个啊主要的一个新主流，叫做固态电池啊。因为固态电池它的一个啊电解质啊，它的这个重量轻、充电快，而且安全。好，您可以看现在都是要加电解液嘛，可是如果是固态电池就没有电解液，就不会摇摇晃晃的。好，那这个就相对来讲是比较安全的。所以我今天帮大家找到一家鸿海集团旗下啊，这个是固态电池的啊这个公司，那持有国内唯二两家的啊这负极材料之一的荣碳啊，这个持有20188张，这持股16.78%哦。那这家公司就是代号2328广宇，这家是全球最大的 EMS 电子专业代工厂。好，那我先来看一下，现在指数虽然在震荡，个股虽然在震荡，但你有没有发现鸿海集团今天的股票很多在大涨？有，特别是在网通族群也是。对，那你看车电相关的3149的正达，哇，今天又盘中一度攻到涨停板，然后有啊相关的车用 IC 的6129的普程啊，今天其实早上也一度要攻到大涨。那位阶最低的，我们先来看一下广宇这边位阶是不是最低？当然是啊，你看它过去这段时间股价第一个在季线附近整理，第二个筹码部分大家都要关心的，外资有没有偷买？没有，外资这边是大买哦，昨天还大买2000多张，股价在位阶低的那。外资连续在买超，股价没大涨，这个你要先去做注意。好，这个是我在讲它的一个啊集团的一个概念，然后外资的筹码。那我们来看一下刚刚所说的，最重要的是它因为啊切入到了相关的车用领域啊，大家都知道鸿海要做事，那就是全集团都动起来。那它旗下的一个啊这个子公司，第一个刚刚讲的维京广宇国际，它转投资了荣碳，那它是第一大股东哦。这个主要就是在所谓的固态电池啊的一个负极材料，这个、全台湾只有两家有啊，它是其中之一。那这个是未来的一个长线的趋势题材，所以既然已经有这个，那当然切入到现在最热门的电动车电池的领域，那当然就是长线保证。那再来
本身它早就已经切入到了车用跟医疗的一个产品。那我们先来说车用，车用的部分它就是所谓的啊这个电动车的连接电马达的电池高压线束跟感测器的产品。那其实它也透过了投资中国大陆的厂啊，这个中国大陆它的安徽厂，它其实已经开始切入到中国的一个车厂。那在这部分的营收已经开始往上增加，今年预估啊可以成长20%。那这个既然已经有在出货了，那我们就看它的营收整个这个状况哦。今年的一个 EPS， 过去大家对整个广宇的部分的话，大家想说，哎，它是这个鸿海集团旗下最大硬件市场，也属于 PCB 的部分，那它的一个本益比相对比较低。可是今年跨入到整个车电之后，对它的一个评价就开始提高。那你看 Q1 它也赚了0.33，对比其他现阶段开始还在已经有大涨的，像3149的正达，这是未来车用玻璃，第一季还没有赚钱哦，亏0.03，去年是亏1.12啊，但是它六月营收已经跳起来了。6129的普成，这也是切入到车电啊，今年第一季才算0.08，可是你看一下2328的广宇，这边的位阶这么低，它去年赚1.28有赚钱，今年第一季要赚3毛3有赚钱，好，那毛利也是创了今年来的一个新高。所以我说，如果大家在做布局，我一直强调的是，只有布局卡位，你才会赚到钱，你才有办法在这市场当赢家。好，我每次在跟大家报告的题材，其实位阶都是很低的时候跟大家做提醒，我不会在股票大涨之后再去大输特输，因为那不是我的个性。所以大家可以看到，不管是我之前跟大家讲的啊电动车的一个电池供应链，又或者是我跟大家在讲的充电桩的概念，其实股价都是相对位阶低的时候提醒大家，我觉得这样子的布局投资会比较安全。